止鼾雷射跟传统的手术的差异在于，传统手术伤口大，那恢复期比较久，那也会比较痛。那它就是将口中多余的组织把它做整个清除掉。那我们新的止鼾雷射就是在口腔做一些温和的雷射治疗，它会造成我们的皮下组织去慢慢的刺激它的胶原蛋白增生，那组织去重组以后，那组织就会整个往上拉提，造成空腔的拉大。整个过程呢不需麻醉，那整个操作过程大概20到30分钟，那不会有什么疼痛感，那术后也不用有特别的照顾。那我们一般建议客户每隔1个月回来做一次，连续做3次。那研究上3次能够改善85%的打鼾的效果。